昨天晚上呢，临汾市汾西县一个6岁的小男孩冰冰，见是活生生的被人挖走了双眼，而他的父母就在今天凌晨将孩子送到了山西省眼科医院进行抢救。究竟是谁会对一个才6岁的小男孩下此狠手？冰冰的双眼究竟是被谁给挖走的呢？这个人之所以会做出如此伤天害理之事，究竟为何？孩子现在伤势怎么样了？记者是在第一时间赶往了医院。中了，这猫呢？这猫你要都中了，烟就放出来了，里边就没有种子了。那医生随看，他说是的，这是人为的。这里是山西省眼科医院8楼手术室前的等待区。8月26号早上10点左右，记者赶到这里时，看到小冰冰的父母还在痛哭，所有亲属都陷入悲痛当中。孩子今年多大了？7岁了吗？7岁了。6岁。6岁了，真是做岁。他现在情况怎么样？现在在那边做手术了吗？他3个小时我们没做。不算了，做了3个小时没有。把孩子背。小冰冰正在手术室里接受治疗，情况并不明朗。6岁的孩子竟然要面临如此大的灾难，这让一家人都无法接受。那么昨天究竟发生了什么？小冰冰的眼睛怎么就会变成这样呢？5点多还在家里了，6点多的时候有邻居看见说孩子外面玩了，然后赶上7点多快8点的时候吃饭，叫孩子的时候找不到了。小冰冰的母亲说，他们家住在临汾市的汾西县，昨天在吃饭时找不到了小冰冰之后，全家人都非常着急，立刻通知了亲戚朋友到处寻找。到了晚上10点多，终于有了发现。他抓鞋子在那里，说他看见，怎么到刚进，说他看见好像有个孩子在那里躺。听到这个消息，小冰冰的家人立刻赶了过去，之后就发现小冰冰满脸满身都是血迹，躺在荒地上瑟瑟发抖。马上就往那走，刚过去，我等了一下，就是孩子。当时以为他从坡上掉下来摔倒，脸上有血，就没有考虑那么多。看到小冰冰浑身是血的躺在那里，家里人并没有多想，就将他抱到了医院。可是到了医院才知道，小冰冰的2颗眼珠竟然已经没有了。急诊人家一看这个情况不太妙，就找到5官科，5官科的大夫来了以后。就没有眼睛，中了就盲了，这盲你那都中了，眼睛放出来了，里边就没有眼子了。随后，小冰冰的家人就赶紧将他连夜送往了省城太原，来到了山西省眼科医院。在路上，小冰冰逐渐恢复了意识。大路往前走，就有人把他抱上走了。你听别人说的什么？小孩说的。小孩，我们在路上问。小孩的意思，小孩心里都清楚多了，就。他还说就是有人个拿那个筛给这只扣他的眼睛，他哭了，不是他哭了，那个人还说你别哭，你不哭了我就不扣你眼睛。难道小冰冰的眼睛是被人挖出来的吗？那个将小冰冰带走的人又是谁呢？他只是知道那个人说的是外地话，不是我们本地的土话。如今小冰冰的家人已经报了警，临汾警方已经对此事展开了调查。现在眼睛已经在我们当地，已经第二天今天早晨的时候，刑警队已经在事发现场已经找见了。在送入手术室之前，小冰冰的家人用手机给他拍摄了几张照片。在照片中，小冰冰满脸是血，2个眼睛肿得有鸡蛋般大小，让人不忍再看。就在记者采访时，手术室的门打开了。一个手支住那个脖子下腿，对。白玉元，回来了，过来了，进来。慢动。来，把枕头帮忙给拿一下，拿开。左右脚。
我们看到小冰冰的双眼已经被包扎得严严实实，在她被送往病房的过程当中不停地在哭泣，因为痛苦，小冰冰的手脚一直在乱动乱踢。为了配合治疗，小冰冰不得不紧紧地抓住手脚以配合医生工作。看到这样的场景，在场的人无不伤心落泪。二十多分钟后，也许是因为太累，小妹终于安静下来睡了过去。可是六岁的她以后将如何面对失去光明的痛苦呢？谁也不理解这个事，知道吧？你说咱们得罪下什么了？没有。有都跟什么有什么大仇了，也不至于，对不对？又没有一个农民家，对不对？还残忍了，小孩六岁，你说有什么深仇大恨值得去针对一个小孩？太残忍了，很可怜。现在万万都不及后，家人只要说查到他，他就不得好死。他的眼珠子要不要给我抠下来的，非抠的不行。白个黑子还扒了这么早不行啊。目前警方已经对此案展开调查，都市幺幺零也将对此事持续关注。都市幺幺零记者报道。小冰冰太可怜了，听过这个孩子父亲痛心的讲述，我们也震惊了。一个才六岁的小男孩啊，竟然是在光天化日之下被人抱走之后呢，又用非人的手段将孩子的眼珠生生的挖掉啊！可怜的孩子就这样再也无法重见光明了。这个孩子究竟遇到的是什么人呢？他挖走孩子的眼珠究竟是要干什么？难不成真的是有着怎样的非法的交易吗？好在孩子被发现的够及时，捡回了这样的一条性命，但遗憾的是孩子的双目缺失落下了终生的残疾。这一起骇人听闻的事儿真实的发生在我们的身边，不免让大家有一些后怕，但只要看管好您家的孩子，极大程度上是可以让孩子避免危险发生的。关注未成年的安全，我们一直都在行动，可是一起又一起悲剧的发生暴露出的是一个又一个看管上的疏忽。我们也在反思着，如果说这一起案件的发生呢，父母能够看管好家中的冰冰，也许就不会发生这样的意外，不会发生这样的悲剧了。可是的是，在此时此刻，父母心中除了愧疚之外，更多的是一种气愤。所以说当务之急，我们也希望的是住在临汾市汾西县的居民能够积极的提供线索，将伤害冰冰的人绳之以法。而这样一种暴力之举是对人身安全的威胁，更是对司法的一种挑战。我想这样一场噩梦对于冰冰来说，忍受的不仅仅是身上的疼痛，更是心灵上的。希望看到这视频的网友动动手指转发出去，让更多人看到，多一人看到就能多一份警惕，转发提醒，感恩感德。点个赞再分享出去嘛，爱你哦。